药师，我家小朋友确诊，医生开了这么多种药水给他，记不起来要怎么喝不用担心，这边都帮你准备好了各种药水的用法。最后一点最重要，记得看到最后哦。那针对退烧的部分，医生常开的有安佳热跟依普芬，它们的剂量都是体重除以2，频次是每6个小时可以喝1次。那如果针对流鼻涕或皮肤瘙痒的话，有西普利敏跟圣克敏益，分别是体重除以5，还有体重除以4。那因为西普利敏它是比较短效，所以1天可以3到4次；圣克敏益是长效的，所以1天只要1次哦。那在止咳化痰的部分有咳芬跟喜咳益，它们都是体重除以4，1天可以喝3到4次。那讲到药水的话呢，大家一定都有听过甘草止咳水，要特别注意的是，12岁以下的儿童是不能喝的，因为它含有鸦片类药物，在代谢能力还没那么好的情况下，有可能会成瘾，那副作用的风险也会比较高哦。今天的介绍就到这边，记得储存影片以备不时之需哦。我是圆圆药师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